主良啊，啊，今天讨论暑假已经到了啊，电影院呢以前是禁止带外面的食物进去吃，现在呢尽情的带外面的食物可以进去吃，规定来查一下嘴哈。啊，你看电影是不是五味杂陈？心肝头到底在想什么哈？啊，咱今嘛赶紧来全连线这个全民电影院，看因到底看电影的中间啊发生什么趣事情？来 ，SNG 连线。看电影三步骤：一，压膀胱，这样可以确保在电影开始后不会走来走去；二，关手机，这样电话就不会一直响，然后吵到其他的观众；三，活动一下筋骨，用最舒服的姿势坐下开始看电影。哎，前面的，你很吵哎。你在那边自言自语什么劲啊你？对啊，而且我觉得广告听起来比较顺，你怎么会卡词啊？对啊，奇怪了，而且你这样，你坐那么高，对不对？你坐那么高，我怎么看得见啊？啊，你跟这头靠旁边一点，这样我看不见啊。你坐往下，你往下，你坐低一点啦、啊。再低一点、啊，再就是 IMAX 好吧 ，IMAX 你有点甚少哈，四层楼高的荧幕你要这样啊，这样还好。哎对，哎真的，哎他是用那个卖蛋卷的那个不是吗？不是不是，他是不是那个有没有教人家挤那个沐浴乳那个？啊，挤沐浴乳那个？对啊对啊对啊。哎对，哎你最近还偷人家句子嘛？对啊，对啊。奇怪，那小偷怎么偷人家句子嘞？还有没有台风天叫人家堆沙包啊？对啊，你应该先去全联，然后才。哎呦，你的顺序都搞错了。可是也不对啊，先去全联，然后把沙包堆起来，那就没有办法回家啦。哎呦，对哦，是不是？那都怪怪的。哎、欸，你讲一下，你那个偷句子那一句是什么？我忘了。那个台词怎么讲？什么拿什么，没有什么就什么，怎样？没有纸本发票就没有砍伐。啊，不像啦，不像啦，不像啦。对啊，还模仿人家，真的很糟糕、啊。奇怪了，看电影，看电影啊，看电影，看电影。哎，奇怪，哎、欸，干嘛？这部电影Linda有演哦。为什么会有琳达的 MV？ 不是啦 ，KK， 我跟你讲啊，这因为这个戏院是他爸爸开的，所以他在开演之前呢，都会播琳达的 MV， 2分50几秒哦。哦，对对对，他的新专辑《爱哦爱爱线》专辑我都有买啊。以前都放国歌，然后现在这边就放琳达的。对对对对，我以前超喜欢他，我觉得他超好听的啦。哦，对啊对啊，他真的很棒，不错不错。哎呦。这爆米花只能解解馋，现在肚子有点饿了啦。你饿了对不对 ，Ken Ken？ 我知道，我只要帮你准备好了。来，什么东西？我们进戏院吃东西啊，门口不是有一张大的那个表，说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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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能吃吗？对，我们低调点，吃臭臭锅就好了。哇塞，真臭！我帮你拿筷子，越臭越好。那我呢？我也低调点好啦。你吃什么、啊？我看我就吃这个最没有臭味的臭豆腐好了。哇，真带劲！哇，你帮我买臭豆腐，我真的好爱你哦，悄悄亲一下。哇，好爱你哦！吃！哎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我不是跟你讲过，我臭臭锅里面有心心肠吗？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有啊，有啊。哎呦，没有心心肠啊！你为什么？你自己检查看看。我有叫老板加呀，不可能啊！我看，你自己看清楚嘛。没有心心肠、啊。没有啊。真的耶。啊 ，Ken Ken 没有关系，那我现在超捷径去帮你换好了。哦。哎。哎哎哎，算了算了啊！哎，算了算了，换，不可以吗？你回来。你在那边装什么纯洁啊？你打我女朋友头啊？下流！哇，你手把那边脚都不能挡，那其实就是在摸。那你这样可以勉强吃吗？啊，这样子啊？不是啦，我看你这样子那么可怜，每次被我骂一骂，就一副很难过的样子。对啊，因为你大男人，我怕你生气，你不要骂我嘛。好了，没有心心肠没关系，好吧？等一下晚上呢，我再请你吃心心肠哦。什么？说晚上。你去星星戏院外面的那个大香肠，我请你吃一只哦。哦，那个可以啦，肯肯你对我最好了，我超爱你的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不要在那边乱吧，我觉得我等不及了，我们还是就直接，好吧？好了，对不对？
好看，直接我们不上 PPS 看这片就好了，好，对啊，走了、啊、PPS 上面明明都有嘛，走了对，超捷径嘛，我们超捷径好了。终于可以安静的看电影了，可是已经 ending 了。请记得在电影散场之后要把自己的垃圾带走，然后如果其他有垃圾也是要带走，不要把垃圾留在电影院，电影院要有一个干净的一个场所可以看电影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真的里面的现场哦，看电影的时候会遇到这样哦，而且很讨厌哦，你在看电影的时候旁边有拿一开罐的饮料啵啵啵，嘿那规定主持人听到啵啵啵，啊无就是咧走啊路啊洗甩，嘿嘛是足讨厌的，而且佫听到边仔人已经先讲剧情啊，这种上讨厌哦。好啦，啊，今仔日佮台湾传奇夜市人生哦第60集播出，带你进。我还没有讲到，你可以不用讲啊，好，我们先进广告再来讲哦。来，我们先进广告。Thank you。来看台湾传奇夜市人生60集播出，来。人生海海的世界，也是人生伴人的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粉丝团。哎呦，你甲看麦啊咧，无唔对啦。啊，最近就是咧滴嘎嘎风啦，吼、哦。所以讲，我今日我来用一下嘎嘎头啦，吼、哦，嘎嘎嘎嘎嘎嘎嘎，嘿嘿。我就是百变蜘蛛的贵米猪啦，吼、哦。啊，爱就爱走在流行的尖端嘛，是不是呢？好啦，啊，今仔日吼，这个特别的日子吼。啊，是啥物意思呢？就是讲咱这夜市人生吼，已经第60集啊啦，来拍掌鼓励一下，嘿嘿。哦，真正有影呢。你甲看卖啊，60集无简单呢。讲实在，你讲 Lady Gaga 是百变女神，我唔只是百变女神，我即卖已经60变啦呢，对不？你看迄个粉丝团甲我集中啊处理的，迄出迄个业力吼，可能得会使出5年啊了。好啦，你若讲这个粉丝哦，那花旗迄落的时阵，你要支持啊，做出来运动。你迄落粉丝的粉丝不苦，那超过200000人，我怎出一个主厨啊，迄个钟哦，互恁迄落分享一下吼、哦，让啊主厨啊每天分分秒秒60秒都陪着你呢。好啦，啊今日也只好是什么代志，来更加关心一下。是啊，真正假的啦。哎呦，你讲啊，那么紧来排队啦！哎呦，阿霞，啊你是在烦恼啥啦？哎呀，免插伊啦，我讲老夫老妻啊，咱敢都需要遐认真？不是啦，那错过这届好丢脸咯！哎呦哎呦，哇，人遮多啊，但是咧娘妈做啊，即做老力啦。哦，哎，啊，大家讲迄落哩，迄落哦，妖魔鬼怪，当这是啥物顶头啊？哈哈，阿姨官啊，哈。叮当，叮当，你唔通看到遐装扮，你想讲遐拢是笑的。嗯嗯。因遐呀，拢是 Lady Gaga 的粉丝呢。哟。哎呀，你看因啊，每一个安尼西装打扮。打扮个怪形怪模样哦，都是因为伊是伊的粉丝啊，哦，而且伊把这个名，因这个搞怪人叫做小怪兽呢，哎呦，怪兽，有怪兽，哇，哎，哦，好佳哉，怪怪，哦，
这你唔捌？啊？庆辉，哦，庆辉，有人要来遮唱歌着无？哇哇呜啦啦，哇哇呜啦啦，哇哇呜啦啦，我叫白肉man。好啦，袂歹，有甲你保留。好啊，啊，钱都袂歹。我甲你讲啦，排队这款行为哦，是孙啊才咧做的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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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这个世界面顶，敢那两种人唔免排队。哦，一种，就是无要看。对啦，所以讲伊无需要排。第二种，就是参照你这种。要来就，要来就，安那，你讲啊，讲啊。就是参照你这种，无自信，惊失败，而且佫唔敢承认你这个孙啊中的孙啊。哦，哎，你这种哦，凡事。敢若会晓用暴力来解决的人，我跟你讲，你是一个 loser， 失败 ，loser 就是菜鸟啦，嘿，失败者 ，loser 在我的眼内 ，loser 就是等于狗仔囝，狗仔囝就是一日甲人，一日用这个暴力，哦，要甲人帮拍，啊，结果家己去人拍死，哦，啊，而且哦，若是看这个网咖，若是看无要紧。今晚阁要出来啊，叫做翻滚吧阿信，来滴，一模一样，小高点，高点嘛在遐，小蛋嘞，我跟你讲，翻滚吧阿信来对，有点头章，哇，是一个点头章的高点哦，就无同款的哦，我跟你讲，你就莫和我争着吼，你伫咧痞子英雄来对，你是咧拍啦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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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厉害厉害厉害，哎呦。是派人呢，我本来就是派人。打我！哇！安乐啊！安乐啊！安乐，你准备来一首？来啊！来啊！来啊！麦搞你！来啊！麦！好汉不食眼前亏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我看呢，硬拄硬强行对咱不利。你这句台语嘛会晓？真厉害，报地伊看多哦。但是，我甲你讲，恁做嘛是查某的啦，我要甲伊拼咯。我要甲伊拼排队上，我来排。你排啊，你排啊，好大，你来排嘛，你排嘛。哎呦，哎呦，这大声是咩？哎呦！是这个人啊，连你嘛搞安尼，安尼我败家话，你，我知道你别讲，哎，平常时大家，来啦，有在家你给我扫啊，你扫啊你，啊，你给我扫出来啊。我要扫掉啊啊！我要扫掉，好，安尼我就摆你的头前。啊呐，这个徛在这已经徛达十几集啊，你知影无？而且你后壁也无人啊，那你是咧甲呛啥呛安怎？我不用回家，哈哈哈！你就是讲排队遐简单哦。哎呦，来啦，这恁先看一下啦。什么？哎，叫我袂看到，袂看到啊！啊，我停啊！
跟你讲啦，你这先摕去看一下啦哦。哈？虾米？